钱道点睛，大家好，我是钱道。这两天比特币的走势啊，真的是让一干币圈的小伙伴是目瞪口呆。比特币连续暴跌了一周啊，昨天呢更是失守4万美元，直接砸向了3万美元。然后呢又走了一个过山车，再度拉升啊，现在呢还在39000美元附近震荡整理。整个加密货币的市场是哀鸿遍野啊。有一些做活跃的小伙伴啊，不管是做多的还是做空的啊，可能都是给爆仓了啊，一个博傻游戏，就使得无数的人从幻想一夜暴富，就变成了一夜清零啊。而币圈的新贵狗狗币啊，一周的时间是直接的腰斩，真的跌成了狗了。暴涨280币的柴犬币 SHIB 啊，史币一周就跌到了80%。从5月11号的高点下来，已经涨到了脚脖子，直接跌成了10楼。有不少小伙伴呢，看到跌了这么多，那可能还在考虑是不是加仓啊。而这两天呢，也有消息啊，波场币的创始人孙成宇抄底比特币啊，也让很多人心里面是蠢蠢欲动啊。那么孙成宇呢，在推特平台上发文是支持加密货币，他表示呢，自己已经逢低买入了，用36868美元的平均价格购买了价值1.53亿美元的比特币，大概合人民币9.8亿吧，而且用2509美元的平均价格购买了价值1.35亿的美元的这个以太坊，大概合人民币是8.68亿啊。如果说他的这个言论属实的话，也就意味着他已经斥资9.8亿人民币抄底比特币啊，斥资8.6亿人民币抄底以太坊，总共斥资18.5亿人民币抄底加密货币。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哦，这个也只是他在公开场合说说而已，到底是不是真的买了，我想谁都看不到他的账户啊。当然呢，有更多人是惊呼，好像币圈的熊市已经到来了。但是以钱道来看，恐怕不是熊市到来这么简单的。或许啊，流向币圈的资金从此就要给斩断了，所以不是熊市到来了，而是直接在源头上给你毙了。为什么这么来讲呢？相信很多朋友都已经看到了一篇文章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应该是这次币圈地震的一个直接原因。5月18号的时候，中国央行出手，3大金融协会啊，就是中国互联网金融协会、中国银行业协会、中国支付清算协会联合发布公告，关于防范虚拟货币交易炒作风险的公告。公告基本上可以总结为以下几条吧。首先第一个就是监管明确了虚拟货币的定性，并且表明接下来将会严打。第二个呢，就是虚拟货币不是货币，不能够在市场上流通。第三个就是开展法币和虚拟货币的兑换交易和中介等服务是属于涉嫌非法集资犯罪的。第四个呢，所有的金融机构、支付机构不得开展和虚拟货币相关的业务。第五个，虚拟货币的交易不受到法律的保护，造成的损失自行承担。什么意思啊？我想再明白不过了。中国3大协会这次是重申虚拟货币的监管，看来啊，新一轮的币圈整顿已经来临了，而且是在源头上限制资金进入币圈。如果严重的话，恐怕会全面封杀虚拟货币在中国的炒作。还记得在2017年9月4号的时候，当时央行、网信办、工信部啊、工商总局、银监会、证监会、保监会7个部门是联手正式叫停币圈 ICO 融资，这个是中国第一次出手整顿币圈。当时7部委通知指出，任何组织和个人不得从事代币发行融资活动，各类代币发行融资活动应当立即停止。那第一次整顿的结果就是导致币圈著名的9·4暴跌啊。比特币暴跌了30%，而且直接让中国所有的数字货币交易所全部纷纷转账海外啊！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很多交易所都是2017年注册的，包括著名的火币啊、币安、OK 啊这几个平台也都一样。那么他们呢也都不能够直接使用人民币去买币了，只能够去找平台担保的第三方的商家去购买 USDT。
而这一次三大金融协会联合发声，主要的打击力度很明显，那就是第三方售卖 USDT 的平台了。这个应该说就是在源头上卡死了资金流向币圈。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大家想一想，那你赚到的钱还能不能再换成人民币呢？因为这样的担心这两天很多人都纷纷的卖掉了手里面的币，那当然就会引起币圈的震动了。所以这两天暴跌呢，和这个是有很大的关系的。不仅如此了，在同一天5月18号的时候，国内的挖矿军团主要的聚集地内蒙也出手了，正式设立挖矿举报平台，要把挖矿的企业和个人全部的铲除。因为比特币挖矿耗电是巨大的，而西部用电呢相对的便宜，所以有很多的挖矿企业都是把挖矿机搬到了西部到那边去挖矿。还记得在今年的4月22号的时候，中信银行的官网就发布了一则公告，说了任何机构和个人都不得将中信银行的账户用于比特币、莱特币这样一些虚拟货币的交易资金的充值以及提现。一经发现的话，中信银行是有权采取暂停相关账户的交易，甚至注销相关账户这样一些措施的。过了没有1个月，那三大协会的公告就来了。所以今天咱们来看当初这个中信银行封杀比特币的消息，应该说就是一个预警。所以话说到这里呢，我想如果说这个时候还有很多人如果说你不把国家的一再警告放在眼里面给暴富冲昏了头脑，还是要跑进去送人头，恐怕最后谁都救不了你。大家要知道国内炒币的人呢，说实在话，现在是越来越多有很多的币友炒币，一般都是在币安火币、OK 这个三大平台。我不知道这个监管层对这3家平台还会容忍多久，但是从目前的情况来看，恐怕还会有更加严厉的措施，那说不定就是直接针对这3家平台的。那么是直接取缔还是加强监管措施，这个呢钱道并不清楚。那钱道本人呢，并不是说以恶意来揣摩这3家平台的发展，但是呢，咱们如果说从投资者的角度来说，万一平台出了问题，那投资者就会受到直接的损失。所以呢，在此我只是提醒广大国内币圈的投资者，咱们可能要注意风险了。当初中本聪发明比特币的时候，是希望去中心化，打造一个不会受通胀影响、不受任何国家央行控制的货币。但是呢，当一些个人，譬如说像马斯克这样的人，发几个推特就可以左右虚拟货币走势的时候，毫无疑问，虚拟货币，你不管是比特币还是狗狗币还是莱特币还是以太坊，就都变成了一个又一个的赌场。这赌场开的目的就是为了忽悠更多的人去参赌嘛。而马斯克呢，这就成为了赌场的庄家，洗劫的就是一个又一个前赴后继想一夜暴富的韭菜。这段时间大家也看到了，5月8号的晚上，马斯克参加了美国一档深夜喜剧秀，叫做周六夜现场的一个节目。在节目当中呢，是曾经多次提及加密货币狗狗币。当他被问到狗狗币是什么的时候，马斯克的回答是什么呢？狗狗币是货币的未来也说了，这是一种势不可挡的金融工具，将会占领世界。但是当主持人就狗狗币到底是什么对马斯克连续进行了6次的提问，并且在最后坚持问道，那么这是一种骗局吗？马斯克最后只好回答，是的，这是骗局。马斯克的这个发言播出以后，狗狗币的市场就是急转直下，直接暴跌了40%。5月13号的时候，马斯克叫停比特币购买特斯拉，比特币暴跌了17%，30万人将近240亿美元的财富灰飞烟灭。5月17号的时候，马斯克又暗示自己已经清仓了比特币，币圈是血流成河几十万人上百亿的财富蒸发了。短短1周多的时间，币圈市场的残酷就让一大批的韭菜的本金至少损失了30%以上。如果说你是加了杠杆的，或者说是做的是合约，那么多年的积蓄肯定都会被清零了。这个就是赌场的现实。所以
我个人认为啊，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未来可能还会有人继续为比特币这样的虚拟货币叫好、站台，或者呢还会出现几个类似于像狗狗币、史币这样一些暴涨不知道多少倍的这种币种。问题是，当你听到有一些人因为做了这样一些币而暴富的神话在江湖当中流传的时候，你能不能够有所定力，能够去冷静的去分析，不去随波逐流？要知道这个世界上没有免费的午餐的，当你在做着暴富的美梦的时候，或许就已经成为了被一波又一波收割的韭菜。在上一期钱道点击节目钱道曾经说过，当国家推出数字货币功能逐步的完善，并且利用国家的力量完全普及以后，所谓的这些虚拟货币的共识将会不复存在，币圈的这些郁金香泡沫也有极大的可能性将会逐步的破灭。炒币它确实其实就是炒的就是泡沫，当然大家都知道虚拟货币背后的这种区块链技术，那个才是核心。真正的货币它不是用来炒的，货币的本质它是一种关于劳动等价物对应的交换权的一种契约。而那些去中心化的虚拟货币，那现在充其量只剩下了一个金融属性，所谓的货币属性现在已经是丧失殆尽了。中国现在在大力的发展数字人民币技术，当然就不可能真正的承认所谓的虚拟货币的地位了。所以只有当一种虚拟货币既具有区块链的核心技术又有一个强大而稳定的国家在后面背书的时候，那才有可能真正的成为货币。大家都知道美国仰仗着 SWIFT 系统全球货币结算系统，掌握着全球金融体系拥有着美元的霸权，而借助着 SWIFT 系统，美国可以不用军事手段就能够搞垮一个国家。但是现在美国衰弱了，美元的信用也下降了，而人民币呢，要想真正走向世界，那就必须要打破美国所掌握的旧有的金融体系。中国央行研发的数字人民币，那是以区块链技术为核心，只需要带一个数字钱包，连网络都不需要，就能够直接完成交易。央行数字货币的研发目前呢，已经处在世界的第一梯队。国内现在正在加紧数字人民币的测试，相信很多小伙伴都已经用过数字人民币去购买东西，非常的方便。而现在呢，中国还在抓紧跟很多国家的央行联合发起多边央行数字货币桥项目的研究。一旦这个问题搞定了，那就会完美的解决数字人民币跨境支付的难题，这个就会更加有利于人民币国际化，也将会绕过旧有的美元支付体系。这个对于美元霸权来讲，当然是有一定的威胁的。所以呢，美国它是不愿意看到中国的数字人民币取得突破的。美国未来肯定也会推出数字美元的。虚拟货币呢，现在尽管呢是在大跌，但是呢行情并没有结束可能在一段时间之内还会暴涨暴跌。但是大家想一想，当主权国家都在推行自己的主权数字货币的时候，那么请问虚拟货币的泡沫离破灭还会远吗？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期接着聊。